片头中，我们模拟了在一般家庭里，房间地面是如何从干净到变脏，再重新变回干净的。而帮助我们实现这一效果的，就是它——小狗 T12 Plus Rinse。它针对目前市面上的吸拖类产品进行了深度的调研，最终呈现出他们认为最理想的形态。主机机身并不大，机身的末端是滤芯，往下是一枚吸力调节滑钮。大红色的电源开关和一块 OLED 屏幕，用于显示吸力、剩余电量等信息。0.42升容量的尘杯嵌在吸尘器中部靠下的位置，用手往上拔便可将尘杯取出。在尘杯内部有一个HEPA滤芯，且两端都有胶圈封闭，提升密封性，因此不用担心在强力吸尘的时候会导致环境被二次污染。小狗贴心地提供了2种收纳方式，放在地面的收纳底座，或是上墙。怎么方便就怎么来。我的习惯是把常用的几个吸头晾在收纳底座上，而每次用完的吸尘器本体就直接挂在墙上，每次取用更方便。跟我念一遍：小狗 T12 Plus Rinse。名字虽长，但不难看出它主打的卖点是 Plus 和 Rinse。重中之重是后面的 Rinse。Rinse 代表它是一款兼顾擦地功能的吸尘器，自带390毫升的水箱，满足大户型的清洁需求。这个旋转擦地刷是 T12 Plus Rinse 的灵魂所在，也是我最常用的刷头，因为它既能吸尘又能擦地。水箱顶部侧面有一个开关，可以调节出水量。底部的清洁布很厚，使用3层复合材质及拧布工艺，不脱毛。擦地时，吸尘器往前推，地面的灰尘杂物会被前面的吸口吸走，后部被润湿的是转速220转每分钟的清洁布。进一步把地擦干净，吸拖合为一体，使得用户摆脱了以往用传统扫把加地拖的清洁组合时必须先扫后拖的麻烦操作，擦地既快又干净。吸地和擦地合为一步，也相当于把打扫家务的时间缩减1半，剩下的时间用来跟朋友开黑，不香吗？我们在2块相同的地砖撒上灰尘、毛发和顽固污渍，同时用拖把和旋转擦地刷进行清洁。旋转擦地刷能2步并成1步完成，效率大大提高，清洁效果也比拖把的那一块区域更加干净。看着锃光瓦亮的地面，心情大好。Plus 意味着吸力更强，续航更久。小狗 T12 Plus Rinse 吸入功率达到了185 AW， 是同品类产品吸力等级的最高档。吸力大意味着垃圾无所遁形，无论是犄角旮旯的大珠子，还是藏在地毯中的灰尘，都会被它一口吸进去。按下顶部的开机键，它开始工作，拨动霍尔开关，便可以在节能、制动和强劲3个档位之间任意切换。圆形的 OLED 屏幕会显示对应模式下的吸尘动画，这块屏幕还能用来显示剩余电量、地刷清洁提醒等内容。小狗在这款旗舰产品上搭载了智能吸尘模式，通过红外线分析气流中的灰尘浓度，智能调节吸力大小。灰尘越多，吸力越强。吸力大小的调节交给吸尘器自己去判断。我们带着小狗 T12 Plus Rinse 搭配双滚电动地刷，找来了不同地面进行测试。把瓜子壳、灰尘、燕麦、碎薯片混合后，撒在地面，形成一条2米长、20厘米宽的污渍带。首先是木地板，表面平滑，不是难事，一次完成，干干净净。地砖上的表现也跟木地板相近。地毯是老大难的区域，毛绒之间是藏污纳垢的好地方，但同样可以快速打理好。如果还留有些许灰尘，再洗一遍即可，也符合我们生活中的打扫习惯。打扫完，手握尘杯向上拔出，再将 HEPA 滤芯拔出，就能把收集到的垃圾全部倒出，很方便，也不会弄脏手。觉得尘杯太脏，也可以取出用水冲洗，在阴凉处晾干装回，便可以继续使用。给小狗换上相应的吸头，还可以清扫家里电视柜、机械键盘等空间，一机多用。若要在吸尘器和扫地机器人之间做出选择的话，我更愿意购入前者。其实，在我试用过小狗 T12 Plus Rinse 之后，就非常想要把它带回自己家里占为己有。它吸力强，各种地面、各种残留物都能应对自如。它能擦地，边吸边擦更干净。
得益于小狗在吸尘器领域摸爬滚打20多年的经验，得到深厚的技术积累，对细节的强势把控，使得 T12 Plus Rinse 展现出业界第一梯队的水准。作为消费者，我们也乐于见到越来越多类似小狗这样的国产品牌，不断推出高品质的产品，造福我们每一位职场人。让我们在宝贵的下班时间里，可以抽身去做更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无需拖着疲惫的身躯做着打扫卫生这样无趣的事儿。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了。喜欢这期节目，别忘了点赞收藏。我们下次再见。